走，我们看今天有一个非常特别的消息是，大家突然惊觉制药公司居然在十月七号结束。好，那一个公司结束，它本来就说要结束啊，那为什么在十月七号结束的时候，你说非比寻常？因为在上礼拜的我们讲吧，先讲，然后上上礼拜这两天一直在传出来说已经查到海外金流了。对，所以查到海外金流的时候，唯一能够去办海外金流的只有谁？只有调查局。所以调查局的海外金流查的户开始启动了。对，可是调查局之前是被挡在外面的哦。对，调查局本来认为说你被缴械了，本来这个案子是由北检跟廉政署哦，跟这个调查局没有关的。可是让调查局进来的后，就代表调查局能够办金流了。调查局可以办金流的时候，你说制药公司？这个时候结束就耐人寻味，而且制药公司一结束之后，马上就传出来说最核心的人物橘子跑掉了。而且我认为柯文哲并没有坐以待毙，为什么呢？你看今天传出个最新的消息是十月七号的时候制药公司结束了。好，那为什么我说柯文哲没有坐以待毙？他还在出招，为什么还在出招？宝杰，他为什么要把制药公司结束？为什么？因为呢，调查局已经进来了。调查局进来了。对，因为调查局是专门查什么？金流嘛。你看前几个礼拜我们不是说到吗？他已经启动要查所谓海外的这个账户的一些洗钱的这个专案吗？他要查你的金流，所以呢，你要查金流的时候，柯文哲这一方知道说，哇，调查局进来之后，我要小心，因为你真的很会查金流，所以我赶快在这个时候能够快刀斩乱麻，把制药公司给他结束掉。那为什么制药公司结束？可是你说不对啊，为什么木可没有结束？简单，因为制药公司目前为止他的财务相当的简单，他负责人可以不用回来，他只要三分之二的股东说我要结束，因为没有任何要清偿的东西，就直接可以把它结束掉，所以这个很快就可以结束。所以你说。照理讲说，这个制药公司应该是负责人是柯文哲的儿子柯富尧，是柯富尧看起来并没有回到台湾。就算你没有回到台湾，公司也可以结束。是代表实际掌权的人，对实际的股东，对他其实在台湾。对，也就是说现在的这个股东他是还在外面的，那很有可能就是这个所谓陈佩琪嘛。好，那么因为对耶，对啊，只有陈佩琪有办法结束这个公司。所以简单就是柯文哲也进去了。对，所以我就跟你说，简单说是柯文哲这边没有坐以待毙，他还在想办法再把这个很多证据把它湮灭掉。对，我就把制药公司结束掉。好，那为什么是十月七号这个时间点呢？因为为什么隔一天的时候报道？宝姐，隔一天报道什么？我们知道说，原来有橘子这个人。对，那橘子这个人现在人在哪里？在日本。在日本的时候，那这个制药公司的这个所谓负责人谁？柯富尧，他在哪里？在日本。好，也就是说，柯文哲方面知道说，糟糕，媒体要报道出来，如果两个连在一起，那还得了？我赶快前一天，而且调查局要查我，我赶快把它结束掉，对，一刀两断的把这个制药公司结束掉，这样一个状况，所以我才说柯文哲这边没有坐以待毙，他还在跟检调在斗法的一个状况。而且在《金周刊》这个新闻发布的时候，你更可以看出来说，这个消息有走漏的嫌疑。没错，为什么讲说这个消息有走漏的嫌疑？是因为刚才讲。今天橘子的这条新闻是十月八号，对。可是在十月七号的晚上，就已经有媒体说周刊即将报道橘子出国的消息。是的，其实那要是除了柯文哲核心人物以外，其实在外面对橘子并不熟悉，怎么会这个时刻突然丢出来？代表早就有人通风报信。对，没错。好，那我们就讲橘子为什么很重要，宝姐，你简单来看喽。这制药公司在说话，跟橘子家族好像完全连在一起。你看制药公司的这个结束，隔一天就报道出橘子这件事情。但是我们来看制药公司什么时候成立的，它是在今年的五月十五号成立的。但如果你把它跟橘子家族呢，可以连在一起哎，宝姐，那五月十号的时候，柯文哲不是买了商办吗？就五月十五号的时候，这个慧珍不是查出来吗？徐子元的妈妈杜翠玉，她不是受托专户变更登记吗？对，所以说，两个变更登记完之后。制药公司就成立，然后紧接下来严凤不是就踢爆说4300万的这个所谓商办，目前为止的这个事情就被踢爆，虽然两个时间点是可以连在一起，然后结果他的结束的时间点居然跟橘子家族又有相关，对，所以人家说这个好像很多巧合在这里面。好，但我刚刚讲到的，你今天的这个买4300万买商办，跟你这个橘子的妈妈杜翠玉搞了一个信托专户的变更登记有什么关系？是，后来我们去查了才知道说，如果我跟他讲，那真的是慢了一步哦。是，如果当时柯文哲把这个4300万的商办直接交付了这个信托，交给杜翠玉这个信托专户的话，你在所有的证件上，你只可以看到杜翠玉的这个信托公司，是你看不到柯文哲，所以大家在质疑说，你柯文哲到底买了一个房子，还是有买第二个？
还是有买第三个？是你跟杜家的关系到底如何？对，所以这是我相信检调目前为止也要查这样一个情形。好，那除了检调继续查这个橘子跟柯文哲家族的问题之外，另外一个就是今天的这个所谓调查局又约谈的什么这个穆可还有众望基金会的等十名的证人，他开始查这个政治现金案，已经查到谁？周瑜修还有戴玉文都去了。所以告诉你什么？现在呢是要摸金流。我除了目前为止的金华城，除了目前为止很多案子之外，你的整个众望基金跟穆可里面的钱，我也要给你。摸得透透的一个状况，而且现在越查越觉得，哎、欸，这个橘子家也太神秘了。对，今天甚至传出一个消息是说，橘子家的人，甚至他的舅舅说，他们有去跟橘子联络，希望他早点回来。是，他说。现在橘子家的一般亲人，对，竟然联络不到橘子，对，没错，也就是说、欸、这是很怪的事、欸，对，也就是说橘子这一次来说的话，显然肩负了太多这个柯文哲的秘密。那我们就想嘛，这样你就我就说，这个如果你把时序再把它拆开来看的话，你看买商办之后几天的时间点，橘子的妈妈的变更这个信托账户，然后没多久又成立这个制药公司，紧接下来的话，严凤踢爆这个所谓他的这个买这个。买所谓商办这件事，然后紧接下来10月7号制药公司解散，然后10月8号来说的话，橘子就潜这个被报道潜逃出国。所以看橘子跟这个柯文哲的这个制药公司，好像两个是完全连在一起。所以才说这里面或许有更多内幕的消息，我们可以查下去。现在不但是柯文哲，看起来这个所有的案子全部齐发，对，全部齐发以后，柯文哲是一个案子接这个案子，大家就想到陈水扁当年的状况，一下子压了2年，你根本不可能出来，你不能出来，那只有柯文哲个人没有。你说可怕的是整个。民众党全部要卷进来了，因为刚刚讲，你现在查穆可，你现在查众望，你现在查新故乡智库，哎，等于说你现在整个民众党跟有关的全部都会卷进来，就像现在讲的，下礼拜，现在你想象到了民众党这些重要干部每个都要被约谈，是，那是一个多可怕的场面。还有现在 USB 出来了以后，哎，这些大老板一个个进来，一个大老板被约谈了以后。谁还敢跟你民众党交往？没错，事实上现在对民众党来说的话，可能是面到灭党之机啊。为什么灭党？当然啊，你看柯文哲现在在关，对不对？那你看为什么今天开始查？你看所有涉及到金流的所有的人都要查一遍。他里面来说，很多人可能都有很多其他的这个罪名都有可能啊。所以现在开始在约谈这些人。所以他未来的这个民众党，搞不好有多少个人有可能会有官司之灾，我们不知道。所以民众党现在当然是压力非常大。另外第二个，你看，你说现在搞不好民众党，你现在看。看到这些台面人物，一个都跑不了。你看今天周瑜修的脸色是不是很难看？很难看，大家都是一样。好，除了这个之外，下个礼拜如果大规模的约谈的时候，你看那些人会怎么办？好，那除了这样之外，这个 USB 里面来说，你们这几天不是约谈了非常多大老板吗？对、啊，我觉得就很奇怪，你要约谈这大老板，你可以一次都来啊。但是问题是，他一天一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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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为什么要故意一天一个呢？让大家知道谁跟柯文哲非常好吗？你一天一个来，一个来，那你看我们在讨论前几天我们在讨论陈英柱啊，他那一天来啊，今天又讨论林智朗啊，因为他只有一个人来啊，所以故意一天一个一个让大家讨论到，哎、欸，他为什么会跟这个柯文哲有关？现在他就是把 USB 里面的名单他都给你叫一轮来，不是，而且这个林智朗居然是李婉玉的爸爸，对，然后我听吴董长才知道他这么有钱，他是大建商，他们很有钱，对，他们是非常有钱的，这个、他们搞了一个就是我们知道事实上这个芝麻酒店以前的芝麻酒店嘛，在这个安和路跟信义路中间，他们之前在搞都更，一直搞不起来那个芝麻酒店，哎、欸，这个位置多好，那都更一直谈不下来啊。对，当然他们里面股东有一些纠纷啊，当然市政府的态度也很重要啊。那自然他这几年就搞了非常多都更，除了这个芝麻酒店之外，还有一个另外非常有名的，就是这个，你看。我也要840的容积率，那我也有这个智慧公，这个智慧公都更，然后的创意新宜居，他也搞出这个对景新大楼啊，就是我们讲了很多是这个猛鬼大楼，对压对西北霸掌那个景新大楼，他现在也在搞都更啊，也是他在搞都更、啊，也是林智朗的，对，也是在搞都更啊，所以为什么要传他来？我其实曾经在节目上讲过，柯文哲跟非常多建商都非常好，哦、你可以想接下来。我觉得接下来会有非常多建商，对，会被一个一个叫去约谈。而且才在说，哎，现在不是柯文哲，对，接下来还有黄珊珊，对，那为什么要找这些建商去？好，那事实上，我觉得呢 ，USB 里面当然有非常多记载在这里面，可能这个林智朗他可能也是被写在这里面的名字。那写在这里面的名字，我叫你来的时候，那你用什么方法捐给他？请问你是用什么方法？如果是正常的政治现金 ，OK， 但如果是不正常的，好 ，OK， 我已经知道是你。那我就把那些都把它删掉。我觉得现在检调在做一个叫做删去法。对，你有捐过来的，我都一个一个把它删掉，删掉，删掉，删掉。我觉得很检调查也很简单，我只要把柯文哲的政治现金呢，最后把所有的可疑账户圈出来就好。
因为我只要把那些都已经捐过，删去法，对，删去法，我只要把那些都删掉，删掉，删掉之后，删掉自然就会筛出一堆可能就是很可疑的这个账户之后，我再从那个很可疑的账户里面再去往里面查，那当然就可以查得到啊。对，所以我觉得他现在等于是把所有我现在能够找到的所有金流都把它勾稽一遍，把那些不太应该没有问题的，或是已经捐了，知道是谁的来的，就把它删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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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最后就会出现一些账户是从来没有。而且是你讲说。你如果今天看到了猛鬼公寓，你今天看到那个芝麻大厦，对，你会觉得非常可恶。台北市我要有一个新的发展，我需要有产业，柯文哲一点产业都没有。第二个，台北市要发展，你要处理交通的问题，柯文哲对交通问题一点办法都没有。你如果说今天你要发展台北市，你要有一个愿景，柯文哲一点愿景都没有。对，那你要除弊吗？除弊就是你要把这些妨碍市容的，像这个猛鬼公寓，像。我以前在大安区，我在通化街长大的，通化街长大的小孩子都对这个这一户非常清楚。哎，那是台北是一个非常大的毒瘤，结果搞了半天，你完全没帮忙，对，你还把我砍掉。对，如果你今天有对待这个所谓的金华城一半的态度，哎，这个多重要啊！对，宝姐，那事实上这个容积率才多了40%啊，那你看是加40%哦，不是乘哦，所以你说这样，我们所以你看这个。景星大佬这次就出来讲，他说：“你只要给我840的容积率的话，这个景星大佬马上就可以都更。为什么？因为大家都愿意都更啦、啊。你因为为什么都更很难谈？就是因为你都一坪换一坪，那你多加一点点，那这样子其实大家都愿意不愿意？但是如果你是840容积率，不好意思，你是一坪加了3-4坪、欸，大家马上都更。对，所以那柯文哲就讲。”他对他有利的，哎，金华城没有关系，我给你840，呀，就跟他说啊，那个是为了什么市容的发展。我跟他讲，宝杰，你说了没有错，这个景星大楼跟那个芝麻酒店，其实那两个才是真正的台北市发展的毒瘤，很多毒瘤区域都是因为这样没办法发展。你说万华有多少的房子，你有多少的东西，对，你怎么可以干这种烂事呢？如果你去推动这些，哎，你政府给他高一点的容积率加下去的话，一定很快就可以解决嘛。可是显见他根本不想解决这个问题。不是，如果你真的是按部就班，你觉得要这个公共利益为先，我也没有意见。是。可是你他不定谋谋公平嘛？对，怎么可能对有人给这么好的福利？那真的该解决的，你一点都不解决，是不是这么烂？对，所以显见这样烂。对，所以我觉得现在林智朗可能是这样，在名单里面他有捐钱给柯文哲，但他捐的是正常金额，所以你要这些都跟拍谁，我不会跟你让你过关的。你这个捐给我只有这样，你跟小沈的1500就差很多嘛，你跟小沈给我那么多就差很多嘛，所以你景星大佬要都跟没修。你芝麻酒店要我帮忙没修，因为你只是给我一般的行情而已，你只是给我政治现金正常的行情的时候，如果你给我不一样的，不是更夸张？是你说庆城街那个，庆城街那个都要拆，你还有多少毒瘤啊？所以我就想，他这几年的时间点、我以前念国中的时候，我都会去这个行天宫图书馆，那个庆城街是一个多棒的地方，那里面有多好的餐馆，是你把这个地方你给我搞烂了。对，所以我就讲嘛，他这几年来说，你搞烂台北多少地方啊？对，除了都更推的非常缓慢之外，另外包括说像很多金华城啊、雨果市场什么，他都没有做好，所以才说嘛，现在。你的政商名流的关系开始出来了，让非常会让大家知道什么？你过去几年要都更，其实很多建商为什么跟他交好的原因，也是为了都更嘛。大家都都希望说市政府能够帮忙嘛，所以我捐给你一点钱是 OK 的。但是现在证明了你是乖乖捐钱的，你在合乎法令的规则里面，不好意思，柯文哲是绝对不会帮你忙，因为那是你给我的钱啊，我觉得那是你应该的。但是你如果像沈庆这种，你有特别挂号的。你有特别的沙币，我就给你特别的沙币数。又有三场便当会，又会直接交办，又给你特殊的福利。对，任何不听我的话的人，我还把你赶走。对，所以你就知道说，事实上这几天这样下来的话，你就知道说，这个柯文哲对待政商人物来说，真的是有非常大的差异。好，所以刚才讲的是，那个场面真的太难看了。没错，刚才讲到的真的是庙小妖风大，池浅王八多。这个党，真的做一些妖魔鬼怪的事情，做一些你无法思议的事情。我们知道台湾社会，我们就是把我们是反贪腐，我们是要求清廉执政，就没有想到这个党是挺贪腐的。没错，你这个党要挺贪腐，又不敢挺得理直气壮，你跑到了全台北人数最多的西门站跑去做集结，你跑去做集结一样人潮稀稀落落。而且今天下午的时候，民众党发起大集结要来挺柯P，而且你知道精锐进出啊，馆长也去了，黄国昌也去了。佩奇也去了，黄珊珊也去了，四大天王同时出台、挺贪腐。对，结果没想到，无论是他们在 上面的这个场合，你看在场合不到500个人，另外一个他们最过去最引以为傲网络力量。
红线观看人数在最后最高潮的时候也才突破1000块，一天人数。等于是人数相当少，对，为什么？哎，过去那么强大的动能，为什么突然之间没了呢？为什么？因为他们跟这个社会完全脱节，大家人民在反贪腐，他在挺贪腐，他完全跟人民背道而驰。而且说真的啦，因为大家在最近一段时间里面，已经把柯P的整个这个跨开金细细，你到底什么样子，大家都非常清楚。大家现在是讨厌柯P的样子。而且我们看到，昨天朱雅虎本来一开始出来的时候，我们刚才讲的，他跟李文忠两个人同时提出抗告，提出抗告到了高院了以后，刚才讲的，现在朱雅虎居然是发驳回更审，驳回更审，大家讲，哎，你有机会，因为你李文忠谈都没有谈，继续羁押。就没有想到不到两三个小时，他又重新的羁押。重新的羁押里面非常清楚是，第一个你没有完全交代，第二个就是你交代的东西跟别人的提供的证据、别人提供的说法还是有一些可疑的地方。对，代表新的证据不断的进来。没错，你说这个新的证据里面 USB 是一个关键。没错，而且也可以从 USB 里面可以看出来说，阿贝的这最后四年他根本无心事政。阿贝的最后四年他只有一件事情。我要去跟有钱人打交道，我要去跟有钱人交换利益，我要把这个有钱人落袋为安，然后呢，我要想尽一切办法把这个钱洗干净、洗出去。对，没错，我觉得台语有一句话可以形容柯文哲，叫做“去假心红地吹”。我怎么这样说呢？他明明是去假心红地吹，明明是个乞丐，但他讲的话就是好像皇帝一样，你不觉得就很像是这个样子吗？他一直会放大化，但是其实他是去假心。为什么我说他去假心？最近因为 USB 不是解密吗？哎，因为是解密，就有那100万、200万的那种大老板，他就跟大老板要这个钱，而且是他主动去跟人家要，哎。就哎、欸，他可能怕透过中间的说，哎、欸，我起码 cam 上面挤呀，挤上面挤。简单来说，就有点类似什么呢？哎、欸，我们可能电话费缴不出来，我去找刘宝杰要。那什么什么钱缴不出来，哎、欸，我去找这个五十家董事长要，就类似这个样子啊。他好像那个感觉是什么？他好像在街头上面拿个笨鸡啊，啊，你别好我了，这我了乱这我了，专门来烧你吧，奉旨行讨，看能干不关刀这样，你不觉得就是这样吗？所以才说，我也认识一些政治界的朋友，他们就跟我讲说，他们觉得不可思议。他讲说，哎、欸，你怎么可能里面说，哎、欸，陈英柱给你300万，你会记在里面？是，陈英柱给你300万，人家就不打算，人家是打发你的，对，人家打发你的，你就收在口袋里面，还是拉三级，那是你的零用钱，是的，那我把零用钱记起来，还有，哎、欸。你连说，哎，人家叫你这个所谓的党主席的150万的责任额，照理讲，哎，你已经很多钱了，是的，你已经有一个大水库了，你随便拿一点钱填就算，哎，不要哦，哦，基本上被罢我班，基本上哦，来给我想办法，帮我去募款，哎，他就跟乞丐的心态一样，对，铁公鸡进到我的口袋，我一毛不拔，可是我就叫我的下面的人。出去要钱，对，还有一个就是假讨，就是这个样子嘛，就是哎、欸，看起来他是乞丐帮丐帮里面的头，但是其实他过了跟丐帮有什么两样？但是他就把钱所有弄进来之后，弄进来好，该付了他完全不想付。比如说，哎、欸，我另外还有个付款，我该付的这个责任呢，我也是找别人来填。哎、欸，反正那立委要选举的时候，不好意思，我都不出。为什么？因为这是我的钱。对，我好不容易乞讨钱，我养透的啊，你那几立委好容易闹口令啊。对，所以才说为什么他是乞假心红地嘴？那偏偏他的嘴又非常坏，讲的好像他是皇帝一样。对，但其实他就是一个乞丐嘛，所以我才说乞假心红地嘴。他这个落山难怪这么讨人厌。对，所以那为什么大家就现在看清楚了嘛？你看现在朱雅虎，哎、欸，他讲了那么多。我们现在知道信息，为什么他最后还是又被裁定要收押？因为显然还有更多我们不知道的东西，现在剪掉都掌握在手上。他认为朱雅虎你也没有吐实，接下来还有更多证据，恐怕会让我们看清楚真正柯文哲的样子，会越看越清楚、啊、好，是，当我们讲到，因为在发生这件事情的时候，大家还是哎恍然一回那个醒悟，醒悟以后我们就回过头来看柯文哲的八年到底干什么？柯文哲的八年只留给台北是一堆的烂摊子。你现在看到万大国债市场一个烂摊子，现在金华广场也可能是一个烂摊子，而且金华广场这个烂摊子可能还有公共的危机，因为它的地基已经挖好了，你如果上面不让它再盖，这个地基挖了这么大，搞了，而且它是全台北市最大的土地哎地下面积哦，开挖面积。如果我今天真的停工的话，那会不但是烂尾楼，会不会有公安的意外？你就发现整个柯文哲留给台北市，你没有留给我们建设，你没有给我们发展，你没给我们产业，你什么都没有给我们，你留给我们的只有一些鸡大便，留给我们只有一些烂尾楼。那你到底在干什么？你不是嗡每天早上7:30吗？就我们去很认真的看，是他这些年都在干什么？他这些年来都在想办法跟财团做朋友。这些年来都想办法跟财团交易，这些年来想办法获落袋为安，这些年来想办法透过各种管道把钱洗干净又洗出去。对，没错，是让你看了柯文哲这八年的这个执政，你会觉得说他其实呢，打从心里他就是崇拜钱跟势，
就是有钱的人他会想办法跟他结交，有权势的人他也想办法跟他绝交，但是不是这个人他完全都不管。譬如说你看这个沈千金在他眼里是什么？他是财团，但是他其实是市民啊，欸，他帮财团，他帮人民呢，办事有什么不 对？问题是其他的市民有没有这样？当然没有，当然没有。所以他看的是什么？他看的是沈千金背后的钱嘛。欸，你连我 Ubank 前面三十分钟你都要跟我计较？对，所以他就是崇拜这个。所以他有一个 SOP， 你看第一任的时候他狂打五大案，宝杰，你有没有注意到？一开始骂这些人骂得跟狗头一样，郭台铭啊，或者是这个赵成元骂得跟什么样？后来欸，他跟蔡明忠还去看，他去他家帮他看病啊，然后跟郭台铭也结成莫逆啊，虽然变成是这个样子啊。你开始讲说人家刀叉吃人肉，对，你开始讲说你当时的那个所谓的，欸，那个松烟的那个地方没有处理好，是把人家讲得非常不开，对，就你跑到人家，欸，我被蔡明刀冲撞人家干嘛？对，欸，还很得意说。我帮他看病，对，没错。那好，看到过手症的，一开始把郭台铭他们家骂得一塌糊涂，后来看到过手症啊，他也是一个蛮勾引的老师的，哎，完全不一样啊。那你看，他事实上当时他有讲一句话，他讲就像刀叉吃人肉，可是我们都忘记了，他其实前面还有一句话。他说政商关系很高雅，我给你一个方便，你给我回馈，啊，然后他就像用刀叉吃人肉，可是他其实讲的是这个，你给我，我给你一个方便，你给我回馈，这才是他真正要讲的这句话，这才是他真正心里面想讲的一句话。这你就可以懂了，为什么他的副总统候选人会找吴欣盈？对，为什么跟星光集团会这么样的默契？是的，还有刚刚讲到的，居然还跑到沈金家里面去唱歌，更可怕的是。你旁边的这个最贴心的，刚刚讲过，你现在很难去定位，是因为你不知道把定位成他是你的会计，定位成你的水户，定位什么？总之这个橘子，对，嘛是好假的，对，鬼几十亿的身家。你看他从第二任开始完全不一样哦，他身边的人，你看晚上是，我就讲过。他第二任的时候，常常晚上跟什么建商吃饭啊，招待所一大堆，然后跟沈庆金也去了非常多地方。然后你更不用讲吴东进，还有这个吴欣家族里面，他跟他交好，这么多案子不是都跟他们完全牵扯在一起吗？那除了这个之外，他不只是经营他们的这个关系啊，他还经营正二代、富二代的关系啊。第二任以后，他已经完全走了样，走样是什么？他完全向前。跟向权靠拢之后，因为这是他真正内心所崇拜的事情。而且你说，你我们仔细去爬出，对他所有关心的东西，对，都围绕在一个字，对，那个字就是钱。对，那关心的这个钱是我这个钱怎么来，我这个钱怎么放，我这个钱怎么洗。对，所以就你发现。他在他的任内里面对一件事情非常有兴趣，是他对加密货币非常有兴趣。对，没错。实际上，你看，从他2018年第二任之后呢，你看他还曾经造访过所谓这个所谓比特币的相关的这个事情啦。那你看后来什么？他还开了这个中王基金会啦，然后还包括说成立木可公司啊，一大堆一大堆。就是什么，慢慢已经走偏了，因为什么？我钱太多的时候，我想办法要开始把钱洗掉。所以后来我们不是讲吗？他又跟什么，包括说是去跟很多大亨见面，跟黑道势力见面，八八会馆那些，你搞了老半天，原来你搞不好就是在搞钱，或者说你跟人家要钱。所以讲到后来，他第二任里面来说话，就是靠钱跟权。他说给我再说一句，他的内心想法是政商方便很高雅，我给你一个方便，你给我回馈。显然他在第二任里面拿了相当多的回馈，而且我觉得这方面最荒谬是，不在一日市长里面，他讲，我跟你讲，我跟别的政治我都不一样，是，我没有财团，对，我没有政党，是，我没有基金会，对，我没有钱，对，我什么都没有，是，就第二任，对，他在搞什么？他在搞政党，对，他在搞基金会，对，他在搞财团，是，他在搞钱，对，所以这样非常讽刺嘛。所以说为什么今天呢？民众总会搞到，欸，四大天王都出动，这么多人下去的时候，你过去一定是这个很多人，就没想到为什么人那么少？因为显然柯文哲你所讲的完全背道而驰。另外一个就是，没想到现在民众党还在挺贪腐，那这个当然跟完全全台湾社会是完全背道而驰的。刚刚讲的柯文哲什么 ，keep 假心红对嘴，那个身搞的什么都是烂事，是什么乞讨的事，嘴巴很坏，妈跟皇帝一样说三道四，对，就这么搞了半天，欸，你如果从这个 USB 这样子弄下来，臭不可闻的。好，宝姐没有错，我们要讲人要有格调，你知道吗？实际上一个政治人物，当然你有你的高度，但是我们发现他的高度在哪里？在地上。他地板，因为你只要丢钱给他，他就被捡起来。所以呢，他就是这样的态度啊。反正你只要给我钱，不论是大小通吃什么，我都吃啊，对不对？而且我缺钱的时候，我还敢跟老板要。哎，没有人敢这个样子啊，谁敢这样？哎，我看在台湾政党上面来说，没有人敢这样子做啊。而且你给我钱，我以后还骂你。对，而且我还把它记起来，而且每笔我都把它记得非常清清楚楚。我就觉得这连续犯了很多的大忌，而且我是觉得民众党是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对，他这种劣行败绩不是只有柯文哲，是民众党刚刚讲的庙小妖风大，池浅王八多。
大家都一样。对，你会发现到说，他们现在的在外面的人，哎，跟柯文哲的行事风格一模一样，都非常类似。所以我才跟你说嘛，你看今天为什么搞到后来说，今天全员集结到后来之后，这个在场的只有500个人在声援他，上线的时候只有1000个人在支援他。为什么？因为你们实在太夸张。大家最近看到你们的很多作为来说，发现哎。这个柯文哲关在这里面，关在这个土城看守所，但是外面的人好像就是牵他的柯文哲的分身一样。对，所以我才说嘛，那你从这一次 USB 或是紧接下来剪掉，应该有更多跟他钱相关的，你会发现到说，哇，他要的钱还真多啊，而且他的账户里面的钱或许比我们想象都还要更多啊。所以事实上，这一次整个柯文哲的案子可以说是完全让我们大开眼界。走，哎。我们昨天讲到那个橘子，我想说一个小本替，一个小小矮矮的女孩子有什么了不起？没有想到她有通天的本领，搞了半天，哎，包括陈英柱说要给的钱，都只有一个对口，都要给谁？都要给橘子。那后来为什么剪掉才发现橘子的重要性？因为问了很多人，很多人都说你那个钱怎么给的，怎么来怎么去的？哦，都说啊，钱都给橘子。搞了半天，她就是。柯文哲旁边的猪油仔，对，他负责收钱的，是负责收钱。你为什么有这样可以得到这样的信任？你明明关系很差，你明明得罪很多人，明明得到到处跟人家吵架，搞了半天，他是柯妈钦点的。宝姐，这个橘子呢，为什么他现在能够跑到日本去呢？因为在8月27号的时候，这个柯文哲3令5申的，听说现在给他400万台币，就说你到日本去吧，金照，你赶快走，然后保管好那些钱。好，那为什么那么重要？宝姐，我们现在揭秘了。他是什么？他是整个柯氏政治家族里面的那个非常重要的黑色会计师。你说那个是家族企业？没错。为什么这样讲？刚才宝杰讲到了，雷洛旁边有一个猪油仔，他是负责长收钱的，也就是说见到他就跟见到我雷洛一样。那呢，你要什么钱，你就直接给他就好。你要这个，或是我要什么，他就会跟你联络。所以听说呢，柯文哲每次带徐子瑜出去之后呢，比如说见到这个，哎，这个今天就刘宝杰，以后我们要联络的话，哎，下次呢，子瑜会跟你联络，就由他来跟你联络。那我们两个之间的联络窗口就是由他来代表，以后看到他就是他说的话就是代表我的意思，如正清临。对，听说呢，很多这个大老板呢，最后跟这个柯文哲见面之后留下的联络方式都是徐子瑜，所以就说徐子瑜变成是他可能呢未来要跟，譬如说这个小沈的1500，搞不好是徐子瑜去搬的嘛。今天不是谈到吗？就是陈英柱不是给他300万吗？300万，就是徐子瑜嘛。所以就说先来徐子扮演是什么？他就是猪油仔那个角色，你被爱什么挤，你被哄瓜的时候，就由我来收。我收了之后呢，宝姐由我来分配。我们现在甚至怀疑啊，当初不是这个陈佩琪去存的 ATM 吗？对，搞不好那个钱就是徐子瑜给你的嘛。那你去存嘛，他负责哎、欸、在打点所有。所以为什么他一定要跑？宝姐，因为他跟谁拿过钱，他都很清楚嘛。断点在他。对，或许柯文哲他跟你说，哎、欸，我很栽啊，我很栽。但问题是，他真的知道啊。因为是他去拿的，所以他跟沈难怪他要跑路。对，假设他跟沈晶晶接触，他跟陈英柱接触，他跟那么多的政治人物接触，那些黑账他都知道啊。所以如果他不跑的话，宝姐对于柯文哲来说压力更大、啊。这就我就可以理解是，哎、欸，像柯文哲刚刚讲的，你徐子瑜我们都知道，政治人物旁边都有一些管秘账的人，都有一些管内账的人。可是我从来没有看过政治人物把这个管秘账、管内账这个贴身的人。对、欸，你今天去逃出影员，你也带着他；你今天去跟台商吃饭，你也带着他。对，你不管去哪，你都带着他。就搞了半天，哎、欸，你都带着徐子瑜，你都带着橘子。对，为什么这样子？除了刚刚讲到的，你是柯妈要求在你旁边当的眼线，你要盯住柯文哲的一举一动。对，更重要的是。你根本就是柯文哲的窗口，对，今天所有的东西就直接交给他，如正清零，对，就当我的白手套了。对，好，除了这个当他的白手套一个角色之外，另外一个就是我刚才不是讲吗？他们叫柯氏家族的政治企业，对不对？这个企业体看起来表面上的负责人好像是柯文哲，但其实背后有一个更大的操控的这个黑手在那个地方，那个我们怀疑可能是柯妈。为什么这样说？宝姐，这样。哎、欸，整个柯文哲在竞选的过程里面，谁柯妈讲的话不会比柯文哲也是讲的蛮多的？对，什么一大堆阿温干啊，中国转移那边酸总统，什么讲了很多一大堆东西。好，那你知道为什么我们说他搞不好是幕后的操控黑手？哎、欸，说真的，柯文哲说他从小就是很听妈妈的话。对，你觉得到现在为止他还会不会听妈的话？哎、欸，你都几岁了？宝姐，妈宝就是一辈子的妈宝。真假的？当然是这个样子，母亲永远是最大的一个状况。要是都每个男生的话，你只要是妈宝，大概就会这样。好，那我们讲。为什么这个徐子瑜对他这么重要？因为徐子瑜就是他妈妈派来的人嘛，柯妈钦点的。他妈妈他会不会把所有事情报告给他妈妈知道？所以呢，我跟他讲，徐子瑜知道的事情，柯妈搞不好都知道。所以你讲的，现在很多的金流看起来，整个总会的地方会留在哪里？会留在徐子身上，代表说
对于柯文哲的金流，两个人进最清楚，一个李文忠，一个就是橘子。是，如果今天橘子知道的每一笔账，对，柯妈会不会知道？对，他就有可能知道。对，所以这样，李文忠知道的可能就是后续分配，譬如说橘子。这个橘子拿到了钱之后呢，哎，要分配什么？可能我给 pass 给李文忠 ，pass 给李文娟。但其实他是真的那个重要的枢纽，他就是那个枢纽。今天呢，为什么柯文哲三令五申，赶快你一定要照，一定要跑？因为他太重要了。他如果回来讲出了他当初跟沈晶晶见面，假设有跟沈晶晶见面，然后跟谁拿钱，跟谁拿钱，完全都bingo了。所以他一定要跑的原因就在这个地方嘛。不是昨天在点出这个名字的时候，不是在想，每一个小 party 长得这个矮矮的，这个小小的，对，你有什么通天本事？对。可是刚刚讲的最媒体长，哎，陈玉柱可以讲哦，哎，你们三八班，对，三八班就合理啊，对，合理像啊，小弟勤勤的，哎，就是给橘子，对，代表我们知道所有的政治人物里面都有个窗口，是这个窗口是哎。他是非常特别的哦，对，这一定经过认证的哦，这一定是大老板带着这个窗口跟两个人对好说，哎。这要我自己人，这以后也可以再信你，这以后就搞好一再处理。对，哎，没有想到橘子是扮演这种角色的。对，每一个政治人物或者每一个大咖旁边都会有一个非常重要，见到他就是如见我，对不对？对，因为柯文哲不可能自己去拿钱嘛。对，所以我就讲，事实上橘子就是扮演这样的一个角色。所以你看，今天不是媒体又踢爆了嘛？就是原本的陈映珠要给他300万嘛，后来就是有一个他的左右手，事实上去跟徐子瑜两个接触嘛，所以两个人都是有一个左右手，然后互相接触。对，通常这个大咖人物都不会直接碰到，那这300万就用这样的方式来解决，来这个交易的一个状况。好，那讲到一个重点，因为之前我就想说，如果柯文哲没有白手套，柯文哲你好歹也是一个第三大党的党主席，你好歹也是一个这个台北市长，是，你哪敢去提钱？对，嘛想拍垮，对，果不其然，对，好，那你看橘子还有一个更奇怪的，宝姐，我们现在不是开始，今天不是约了中央基金会所有的员工吗？现在开始在查所有的金流，宝姐，我们也赫然发现，其实橘子本身他有捐给柯文哲政治现金呢，这政治现金都是橘子捐出来的这个政治现金，那徐子怡捐出去了，就是，可是问题是他捐了300,000，可是问题是他在这个柯文哲的竞选的话，他只有290,000的这个月年薪7年的这个薪水才这样子而已啊，这么低的薪水，就他捐了这么不成比例，搞不好他也是一个负责洗钱，就是我可能哎要来欠个人头，我也当个人头这样捐进去的一个状况，所以你看他的这个重要性绝对比大家想象中更多，而且现在媒体有没有爆料啊，说他很嚣张跋扈啊，听说宝姐，听说他还曾经还在办公室吼叫过柯文哲啊，柯文哲也是很听他的话啊，吼叫柯文哲。对，所以为什么我们就说他绝对不是只有柯文哲单纯的信任他，柯文哲当然信任他，因为他扮演一个这个所谓这个白手套。所以你是说，如果只是单纯的上下属关系，只是因为柯文哲单纯的爱才信任，对，这个橘子绝对不敢嚣张到跋扈到对去吼柯文哲。代表他背后有一个更大的力量。对，所以哎，现在传出媒体有爆料更多啊，说他们带着这个实习生的时候，也在这个市长室里面嬉闹啊。哎，柯文哲都不会怎么样，为什么？表示他是真的非常重要。你才是老大。对，他可以压过就是柯文哲都要敬他3分嘛。那为什么要敬他3分？显然他背后的人更重要嘛。所以我们为什么说是这个企业就在这个地方？好，那除了企业在这个地方，因为现在有越来越多很诡异的事情发生，宝姐，我们现在就开始怀疑。橘子就是这中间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枢纽，对不对？他把钱给李文忠、李文娟，甚至把这个钱给陈佩琪，甚至他怎么分配到，包括说像柯家子女、冷钱包，还有海外账户，搞不好都是由他来主导的一个状况啊，对不对？所以来说，你从这些蛛丝马迹，你看从徐子瑜这样的角色，他明明哎，后来他不是跟柯文哲也发生了不愉快吗？那为什么？那既然这样的话，你老早就把他赶走嘛？为什么？因为上面还有更大人在罩着他嘛。所以看起来的话，就是一个整个柯氏的这个政治家族里面，然后这个徐子瑜就是扮演那个会计师的角色。那如今这个会计师已经出逃到日本去了。沈晶晶他们现在搞了另外一招，说穷家穷，穷家摩天流，我就摩天流。对，怎么样摩天流呢？他的地基是用原来金华城的土地，用金华城的地基，用金华城当时挖的地下地基。我如果今天上面没有一个够沉重的物品压住的话，他可能坍方，他可能塌陷，他可能造成周边整个公共安全的问题。对，没有想到这个金华城沈晶晶使出大绝招。而且沈晶晶在台湾的这个商界也算是九命怪猫啊。那他这也太狠了吧！他曾经写过一本书，他的自传，他叫《突围》。他现在想办法怎么突围？好，他现在出了第一招是什么？所以你有你的阳关计，对，我有我的过桥梯。好，他怎么出招？第一个，
目前为止来说，这个金华城不是已经这个地下室大家都盖好了吗？开始往上盖。目前为止，它的现况就是这个样子嘛，对不对？好，那现在就说工程的这个专业就来了，看到问题了。为什么？因为如果你不继续盖下去的话，宝姐，这个未来的这个连这个周边可能会有坍塌的危险啊。为什么？因为很简单，连续壁不都已经盖下去了吗？对，你的这个地下工程不都已经稳固了吗？对，没错。因为为什么？因为它现在目前为止呢，它是用过去金华城的这个地基，所以金华城的地基是在的。在的时候呢，宝姐，你知道，因为如果你这个地基它是。地基这样，中边是空的，等于四边的压力会往中间挤压，所以你要挤压的时候，你上面要有重量，再把它撑开来，要压住，要把它撑开来，这样就可以稳住嘛。但问题是，你现在压力上面没有东西的话，它这个压力会逐渐往四边去靠拢。所以有一天来说啊，如果你继续不盖 ，OK， 哇，他现在就透过那个工程单位去跟这个很多的这个有关单位反映说啊，你不盖的话，这恐怕呢会有坍塌的这个压力。你说危机集团现在耍狠了，所以这一招来说的话，当然哎。你要冒着这公安还有坍塌的压力吗？那第二招是什么呢？第二招就我看看银行团的反应嘛。你的目的当然，你的目的就是逼银行团给你中金市场要收散，对不对？或是让我的股价下跌嘛，对不对？那目前为止来说啊，我觉得沈基金目前来讲还在观望，他不是不会低头，他还在观望。还在观望？为什么还在观望？简单，我跟大家讲两件事。第一个，因为这几天大家说，哎呦，中石化不是股价暴跌吗？对呀、啊，每天跌十块跌到这个八块啊，然后重工都跌到十一块啦。那我跟你讲。跌的还不够，还不够。如果继续跌的话，它压力会大。为什么？因为是让中工跟这个金华、跟这个所谓、跟这个中石化，他们交叉持股，而且他们董监很多都是质押，质押是怕什么？你跌过头的时候，它质押就要还钱出来，它就不值钱了，它就会被断头，股票断头之后，股价会跌更深，跌更深之后就会有连锁反应。对，所以现在还跌的不够，他还觉得，哎，我再看看，如果真的跌到他那个价位的时候，他或许真的就会认输。这是股价第一个，第二个是什么？银行团的态度啊。我们不是说他跟这个星光借了那么多钱呢、啊？对，他当时连带银行有两，这个星光本身就借了他100多亿嘛，150亿，这个银行团筹组的这个150亿嘛。那因为今天刚好是这个星光的这个股东会，他们在讨论这个新兴病，那就有股东很担心这一点啊，就问星光的这个总经理说：“哎、欸，我们这个金华城的这个钱啊怎么办？”就那这个目前为止，星光的表达是这样，因为有150亿会不会对这个造成影响？对呀、啊，那星光就说连带150亿，这笔土地只有做土地融资，没有做建筑业的这个融资，所以呢他们会跟中石化考量，就是说希望找出一个解决的方式。他说目前为止还款都很正常，就是。中石化可以缴息给他，所以目前为止看起来是没有问题。另外就是说，因为担保品有100元的价值，那当初只有借放他大概48到49元，只有一半。对，所以然后他看建价报告，这个建价报告来说，哇，当时的建价报告是用容积率560去计算的，所以他现在的这个840来说啊，事实上他是低估嘛，所以他说也不用担心所谓的担保品的问题。所以就目前为止来说，看起来银行团是没有要收散中石化收散的这个状况，所以目前为止，哎、欸。沈基金在里面，他应该也知道这个消息。沈基金，哎、欸，他，我跟你讲，他的自传叫突围，他突围过那么多次，很多也都快要倒，他能为什么能够安然度过？他显然也经历过这些嘛。所以他想啊，好，我先静观其变的一个状况。那为什么这样呢？我就跟他讲，现在要断沈基金的命脉，就是第一，股价让他继续下跌，他会有这个质押的这个压力；第二个就是，好，你不听话的话，我真的开始给你查三九二到五六零的时候，对，可能会就会对沈基金造成一个。压力，或者是说金管会到底会出手？金管会会施压星光金？对，就是介入说，哎、欸，你们这……但是问题是因为从这个代放比这些担保品来说，这个金管会讲话，这样就变成是你政治压力。所以目前为止看起来的话是不会这样做。但是我觉得沈基金现在要想一个点，为什么？因为没有错，现在目前为止来说，你都没有短期的问题、短期的压力。但是宝球跟你讲，如果这个官司，因为金华城这个官司，你土地被扣押。你就算盖好了之后呢，你可能会承担更大的财务压力，因为你把它盖了之后，你还要很多钱进来，对。但是如果卖不掉，会困住你。那反而是，如果时间拖得越久，就会对你越大的影响。所以我觉得他现在呢，还在持续思考之中。他或许呢，我觉得啦，如果真的再对他施压的话，我觉得他还是有可能会让步的。好，走，我们看到今天下午那个大场面的时候。你任何有点政治敏感都知道说，哇，这个对民众党来讲那是伤筋动骨，因为现在不是查柯文哲，现在整个民众党的政治现金都要查下去。如果民众党的政治现金要查下去，哎，就代表现在已经警告你了，任何人你只要跟民众党往来的话，你都会被刁民做计后。这个状况下的话，那民众党以后还要募款吗？以后你还想要这些跟这些人有所来往取得政治现金吗？就是还有人到现在
还七月半啊，唔知死活。没错，今天下午了，解联一个大动作，就约谈了11个政商名流。这11个政商名流来说啊，他们都是有捐钱给民众党。这里面有媒体大亨，有博弈大亨，还有包括说基隆市的副市长等等人，这么多人来说，结果没想到，陈志涵居然说什么，好像有点幸灾乐祸的感觉。我就跟你讲，他们完全搞错，把丧事当成喜事来办。不是，他们一直把丧事当喜事办的。我不懂这，我刚刚算一算，是我到现在差不多为止，我跑了36年的记者，是36年的记者，我也看过很多人，对，我从来没有看过民众党这群人有笨到这种程度的。没错，他们完全搞错这个逻辑跟方向，他们是跟大家的看法完全相反的，而且他们真的是完全错误。为什么这样讲？宝杰今天约谈的这11个人，这11个人，我跟大家讲，这个大家已经跟金华城无关了。为什么？因为金华城现在已经进入最后的拼图时间。我跟你讲，现在金华城只差几个人，第一个就是你沈晶晶的口供。还有你李文忠，你到底要不要认罪？另外一个就是今天讲到了橘子嘛，他跑到国外去，这是什么？他的钱，他的整个冷钱包那些最重要的东西，钱袋子。好，所以你只要把它抠回来，或这样，这个金华城的案子就结束了。但是呢，宝姐，现在是对什么？对整个柯文哲还有民众党的终极施压。为什么要终极施压？要终极施压？对，因为第一个，这些人呢是什么？是在总统大选的时间，他捐钱给这个柯文哲，捐给民众党的嘛。很多人捐的钱其实不多，但你看他们今天被约谈。以后还会怎么觉得？我就捐给这个钱给柯文哲，就没想到我居然要麻烦这么麻烦的这个状况。所以未来很多人会对这个跟民众党往来的时候，而且我今天被约谈的时候，你还在笑我，你看这些金主会怎么想？我被约谈，结果你们陈真还在笑我，那你要他们会觉得说，我明明是捐钱给你们老板，结果你还来反倒要笑过我，所以我就说这完全是逻辑错误。所以而且这些在查下去的时候，告诉你什么？我在摸的是。除了金华城的金流之外，所有政治现金的金流，我把它查了一清二楚，全部要查。要查了之后，现在开始要查。所以你政治现金里面有多少脏肮脏污秽的东西，现在才刚刚开始。政治现金这个案子里面牵扯到的是你民众党很多人，然后有传言你民众党的不是只有柯文哲，上下其手，上下其手这么多、然后往木可里面去的时候，往你们政治现金里面去的时候，你们内部的这个竞选总部的时候，宝姐。里面很多人可能都会一个中奖，就你居然还怎么说啊？有点幸灾乐祸的感觉，你完全不知道你已经真的大祸临头了。因为刚刚讲的，今天有一个人是你们嘉义市的文人，就是陈英柱。对，刚刚讲的，如果是在台湾政坛熟悉这个人的话，他是雨露均沾。对，但他是大老板，他的事业其实也不在台湾。是，所以说你今天很多人来的时候，他基本上你大概有求必应。对，照理讲他不是给一个政党，他是每个政党都给。是的。那如果这种人你今天都约谈，代表什么？你今天任何人。你今天即使跟民众党没有任何对价关系，你捐钱了给了民众党，你都会有麻烦。那如果我现在有这个麻烦，以后谁还要跟民众党打交道呢？对，像今天被约谈的几个这个大亨来说，他们捐的钱都不算大，以他们的身家规模来说，100多万那算得了什么？但是你看现在都这样子，都要被约谈，所以表示什么？减掉是真的要开始去摸你民众党的底细，摸你民众党所有的金流，跟你说往来的任何人，我要把你摸得一清二楚，每一笔钱都要查，每一笔都摸得一清二楚。那这个其实呢，对民众党来说，你们经得起这样子去摸你们的底细吗？就你们还在那边嘲笑，所以来说你们真的完全。搞错了一个方向。好的，另外一个关键点就是今天又传出，之前吴董就在讲啊，为什么没有查橘子？对，橘子才是他真正的贴身秘书，没错。而且橘子一直都是跟着这个柯文哲跟进跟出，他对柯文哲来讲一定是最了解。对，那吴董在我们节目讲，柯文哲橘子雷，橘子雷，橘子雷，搞了半天。对，他在应小薇被抓的前一天，对，跟应小薇一样，是坐飞机已经跑到日本，而且现在查出来说。后面有很多跟钱有关的重要资讯，对，就在他的身上，而且妙在妙在哪里呢？妙是妙在，刚好柯文哲的儿子也在日本。对，没错。是啊，我们看之前李文忠，还有包括说朱雅虎，他们对这个羁押裁定书里面都有讲到一点。就是说被告的这个免脱罪者，有可能利用共犯，还有牵扯本案的相关利害人员，或是这个共犯，或是证这个影响这个所谓共犯或是证人。但里面说什么有潜在的共犯或是证人还没有到案，两个人的裁定书都是这样。那你想说哪一个人会跟他们完全连在一起？如果今天传出来是橘子的话，那一点都不意外。为什么？因为橘子本身他就是比李文忠更加重要的幕后的大账房。李文忠管的是什么？整个账目的这个流程或是怎样？但是橘子现在管的是什么？他真正的钱是真的在他手上的，内账在手上，内账在手上，不是只有他做之外的，还有钱真的在他身上。
宝杰不是现在传言说他8月27号要跑掉的时候，柯文哲还跟他说把钱好好的管好啊。对，哎，宝杰，请问他钱好好管好，他是说管谁的钱？妻子的钱吗？当然不是嘛，是我的钱，你要好好管好，你要跑到日本去好好管好。所以告诉你什么？徐子瑜他现在真的手上有的是柯文哲真正的钱，或许很多那类似的金钥账户什么什么，全部都在身上。所以现在呢，欸，他又刚好在这个时候跑到日本去，柯富雅现在就在日本啊，那两个人在那个地方，欸，我的钱你好好管好之后，到哪里哪里去，会不会去找这个柯富雅？另外就是说，因为他在8月27号的时候跑掉了，那8月27号的时候，欸，听说了，8月27号的时候，应小薇也要跑，对，他本来从台中跑掉，同一天啊。所以告诉你什么？欸，他们幕后已经知道有这个讯息，人家知道说，从8月27号之后，大家就要开始要出事了，要出事，他们赶快先跑。那你要先跑的时候，宝杰，你看，通常要叫你跑，一定是最重要嘛。这个应小薇可能是这个沈静静说你跑吧。另外一个柯文哲，他就只有点名徐子瑜，你走吧。所以显见徐子瑜或是徐子来说，对柯文哲到底有多么重要？对，你就知道说，事实上现在整个人都已经非常清楚。一个是朱亚虎，啊，另外一个是沈庆京，啊，另外一个是李文忠，一个是沈庆京，另外一个是徐子瑜，只要这三个人都到案都说明的时候，这个金花城案子就已经破了。所以现在呢，要摸的是下一个案子，也就是说今天约谈的这11个人其实是敲响了要开始查金所有的这个民众党的金流，民众党其实真的是大难临头了。今天下午有两件事情看起来毫不相关，但是又完全连接在一起。第一个就是大家非常惊讶是下午北检约谈了很多的大老板，这些大老板身价不凡，都是上亿起跳，10亿、100亿、1000亿，在整个台湾话剧也跟当。可是没有想到都是以证人的身份被约谈，他们到底为什么被约谈？现在慢慢铺陈出来，就是他们跟政治现金有关，也就是现在柯文哲已经不是说你的金华镇有麻烦，不是你的北市科有麻烦，现在任何人的不管用什么理由捐钱给你，这个后面钱怎么来钱怎么走，对柯文哲来讲都是极大的压力。另外就是今天冒出了一个橘子，原来在柯文哲旁边最重要的人物不是李文忠，不是黄珊珊，不是陈灿，最重要的关键人物居然是橘子。原来柯文哲最神秘的那一张，柯文哲最隐秘的行程，旁边都跟着谁？旁边都跟着橘子。而且让人家觉得最惊讶的是，今天下午被约谈的嘉义文人陈银柱，他今天说他捐了300万给柯文哲，而捐300万给柯文哲的时候，谁接头？却是橘子接头。一般人谁能够碰得到陈银柱？他居然可以碰得了陈银柱，他能够碰陈银柱，就代表他之前已经确定他代表柯文哲，看到他就代表柯文哲。而今天为什么会动到陈银柱？因为吴董一再问一句话说，哎，以陈银柱的身份，以他的手路，哎，他不可能叫你开发票，他不叫你开发票，你怎么知道这个钱怎么来的？结果我们看到今天《镜周刊》的最后一句话，简连今天是约谈什么 ？USB 上面政治现金名单的捐献者，所以是哦，是搞了半天，第一个再查 USB 了，对 ，USB 上面你不要再跟我讲什么是个沈庆金小沈1500，是下午3点钟，我一笔一笔跟你查，对，那一笔一查搞了半天 ，USB 里面最重要的关键者是谁？最重要的关键者是橘子，没错，因为见到橘子如见到柯文哲，所以呢，因为这今天的这个解密里面来说，告诉你什么？就是说 USB 里面有非常多的这个金流，那 USB 的金流里面来说的话，这个可能经手人就是橘子。那橘子来说的话，曾经有一件事情，就是因为有300万的这个陈银柱，就是嘉义的这个文人给了这个柯文哲，那经手人是谁？经手人就是橘子，也就是说他去找了这个陈银柱，那陈银柱说啊，杀八班猴狸啊，你听讲你的装潢做卖嘛，对不？好，要装潢的时候，那就给你300万，那300万之后拿回来之后，经手人是橘子，那可能留下了一个记录在 USB 里面来说，搞不好就是300。陈银柱这样的，陈银柱300，这样类似这样，跟小沈1500这样类似这样的作迹，所以呢，今天约谈陈银柱来就是要确认这件事，因为出现在 USB 里面的这个300，那你到底有没有这样捐嘛？那他也承认说的确是有这样的状况嘛？那今天下午被约谈的这个目前为止周刊的报道是全部都是 USB 上面政治现金的名单，也就是说 USB 上面的我一个一个叫过来问。一个一个叫人，李五，好，所以确定这个 USB 上面来说，的确就不是所谓的时间，就是金流的这个状况。因为我们今天讲到这个小沈1500，柯文哲还咬死说，那就是下午3点了，就上午3点之后，大家去查说不对啊，
那天的下午三点钟，你明明在哪里？你明明在大同区啊，你明明在这个所谓的中正区啊，你完全没有在跟小沈见面啊。对，他说、哦、我这个时间我已经忘记了，反正那个就是时间了。对，现在如果我把所有的你的数字、你上面的名单，我一个一个问，那个数字就是钱，名单就是你的对象。对，那你柯文哲再找你来，对，你还怎么狡赖？对，也就是说 USB 上面来说的话，他会记在 USB 里面来说，应该就是大笔的金流的往来。我现在就开始查你大笔的金流的往来，把它查得非常清清楚楚的一个状况。好，简单来说啦，假设陈玉柱这300万他真的没有开发票的时候，那请问要怎么进到柯文哲的账户里面去？你是不是用化整为零的方式把它捐进来？还是你这个钱到哪里去？对，你也要查。对不对？那很多人是可能有发票的 ，OK， 我可以对到有发票，那就没有问题啊。没有发票的人钱到哪里去？对，那就是真正的钱的问题在哪里的嘛。我就可以从那一笔再去反推回去。对，你给我交代清楚，这钱你动到哪里去啊？陈英柱所有给你300万，你们也没有出现过在任何讯号里面、啊。所以现在北检跟我讲，我已经不是只是要查你的金华城，我也不查你的北市科，我就怀疑你所有东西都是万流归宗，所有东西万流归宗，归宗在哪里？归宗在你的记账本里面，对，你的记账本就在你的 USB， 是，所以我只要把 USB 搞懂了，你所有的钱，对，我就搞清楚了。简单来说啊，现在剪掉玩大的，玩大的是什么？他现在要去解密，刚才我们不是讲过吗？柯文哲的竞选账户的高高低低，1亿多开盘的这个一直冲，然后下上下的过程，对，我把它摸得清楚，每一笔我都要勾稽的非常清楚，怎么进怎么出，这个对账是谁，我都对得非常清楚之后。而且不是就很清楚了吗？对，钱都在哪里，我都可以知道了。因为一个最诡异的状况就是，当总统大选开跑，总统大选开跑的在5月的时候，你可以弄所谓的竞选账户。是，竞选账户的时候，你看到赖清德跟侯友宜都是几百万、上千万出了一点头而已。对，柯文在10天不到的时间就直接冲上上亿。是的，而且这个上亿还维持了很久。对，就代表你在整个开门之前就有一笔数亿的钱。在外面等着，要赶快透过选举这个过程将它洗白。对，但这个前面这个钱对从哪来的？简单来说，你如果去看这个柯文哲的金流来说的话，开得很快，然后后来呢，他进得很慢，进得很慢之后呢，又花得很快，消化很快，花得很快之后又再进得很快，所以这种是完全不合理的金流。如果你去看这个赖清德或是看侯友宜，他们都是往缓步的往上增，整个状况这才是合理。你慢慢抖内，慢慢抖内这样一个状况，哪有人一开始就这样子的？所以这就是很不正常的金流。现在剪掉也掌握到，我只要能够掌握这些状况就 OK 了。好，这是我们现在表面上看到一个状况。保证第二个是什么呢？今天这些人被约谈之后呢，就没想到民众党还在那边三笑，说哈哈这样。宝杰，我跟你讲，事实上现在呢，因为2016年，假设2028年，2026年，假设民众党还要选的时候呢，你觉得有没有人会捐钱给他？没有吗？没，当然没有。哎、欸，没人敢捐钱了。我捐钱给你，好，那我被约谈，我惹上这个麻烦被约谈。结果你们今天民众党的态度是，你们没有站在这些捐钱给你的那一边呢、欸，你们还笑笑这些人，你觉得会有大家看到这个会不会傻眼？不会啊，不是，大家当然傻眼。傻眼，说你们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嘛？所以我才跟你讲，这样杀下去的时候，民众党以后的金流大概就断了，没有人敢捐钱给你啊。我觉得给你的时候，我真的惹上麻烦的一个状况，所以我觉得这有非常多重的意义在这边。你知道柯文哲有个很大的问题，每天把事情搞砸。我刚刚讲过，我跑了36年的记者，我没有看过这种选举团队可以蠢到这种地步的。对，也就是说，为什么后来柯文哲会选成这样，我们大家也不意外。后来整个民众党会搞得这样，也不意外。好，不过现在一个最重要的，你知道武侠小说有一种就是叫烂驴打滚，那种叫乡野的，他跟你这边的出拳不照规矩来，是你真的学过武功能想，哎，这个到底什么招？你还想半天没有，他就是烂招。对，有我看这个整个民众党的感觉，我有点像是这个心术老怪的那种感觉。对，好，那除了这个之后，我跟大家讲，实际上现在最重要的就是橘子。其实他现在人已经不在台湾，他8月10号已经跑到日本去了。那我就讲，他实际上是一个非常重要，因为柯文哲可以说他所有的金流的最后，可能就是柯文哲的这个宝藏、保命虎在他身上。什么意思呢？我跟你讲，很多人都会这样子。譬如说我自己当然有一个非常重要，我的所有 USB 什么，我都要拿在手上。还有另外一个人拿的，另外那一个人呢，就是橘子备案，对，就是备案就在他身上，所以他现在已经跑到海外去了。所以呢，假设没有把他追回来的时候，假以时日，我们除非我们能够破解目前为止所有他的金流的所在地，不然的话，他就把钱拿走了。所以柯文哲他要千交代万交代，赶紧就够后、啊。而且你讲到一个重点，今天这么多的国家。你今天橘子为什么去跑去日本？对，你跑去日本有一个关键就是他的儿子刚好在日本。对，因为橘子本身他们家族跟日本也有关系，所以到日本去的时候，宝姐，我现在讲，他有可能真的是有可能会不回来哦。如果你拿了那么多钱，假设拿了10-20亿的钱在身上的时候呢，
哎，那为什么我干嘛一定要回来？对啊，所以觉得他非常重要，他一定要能够回来的时候解开所有柯文哲的账户的这个最终的这个状况。而且我跟他讲，为什么要用橘子这个人呢？宝杰，我讲，如果你去看柯文哲的本人来说话，他为什么最后会用橘子？因为第一个，橘子是最不可能对他有任何反扑的人。如果他真的经手给任何其他人的时候，其实那都非常危险。所以柯文哲最相信的人，反而是他从小忠心栽培一路上来的人，那个人他最忠心。他认为说这个是绝对可以把他放在他的身边，而且可以把这个 USB 什么重要都给他，而且他又是他妈妈非常重要的关键人物。所以变成是说，为什么橘子现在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他如果能够回来的话，或者能够跟他联络得上，他能够供出更多的时候，这整个案件的轮廓就已经是完全非常清楚了。所以你知道，我一向非常崇拜你，你讲的话我都觉得对的。可是我觉得橘子会回来，对，他是杜聪明家族，是杜聪明在台湾史上具有崇高的地位，他是台湾第一个帝国大学的医学博士，没错，他在台湾，哎，以前台湾的高中生看到帝国大学是要立正的，没错，那你不但是台湾的帝国大学，你不是台北帝国大学，你是东京帝国大学，我要立正好几次的。对，这么伟大的一个人，你家族出了一个这样的人，对，你如果不给我好好交代，对，这是家族的羞耻，对，这是台湾的羞耻，他承受得了吗？对，没错，我们看到说，事实上橘子呢，是一路从这个小，然后一直崇拜柯文哲，然后在他身边做了这么多事情。现在呢，你现在是解开整个大谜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人物，台湾史上，哎，是杜聪明家族，哎，对，台湾史上可能最大的一个所谓政治贪污。如果你能够回来把它解开，你如果把杜聪明家族的这个惹上这种东西，对，你会被呸脆拿呸到死的啦。所以我们虽然不是你要你这个你妈你外婆都会被呸到死的啦。对，所以现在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时刻，让他自己选择。当然，我们认为说他回来的可能性也是不是没有。所以他如果真的回来的话，那真的就是解开所有的谜底了。哎，上礼拜五时候大家都跌破眼镜了，哎。怎么突然北检向台北地方法院申请说我要扣押金华人的土地，而台北地方法院同意了，同意的原因代表北检说服了地院，代表你的证据已经清楚表示这是一个犯罪行为，这个多出来的110亿9000多万它就是一个不法所得。好，那问题来了，为什么在这个时候做了这么大的动作？现在我们慢慢铺陈出来的消息，我们得到消息是原来冷钱包已经找到了，很多的金流已经找到了，现在只剩下最后审计金的画押了。而且简单的讲，目前为止柯文哲已经在这个狗头铡或是虎头铡上面了。狗头铡要不要斩，就看你审计金一句话，你认罪了，你把所有的犯罪事实老老实实的交代之后呢，柯文哲就斩掉。斩掉的时候，你的金华城才有保住的机会啊。可他不要扣到111亿9000多万，而不是讲说这110亿9000多万。是不法所得，如果是不法所得，你就要给我吐出来。我觉得简单的讲的话，上个礼拜的这个地方法院或者检察署他们的这个新闻稿里面讲得非常清楚，因为它是针对所谓的20%，就是融奖的这20%。哎，宝杰，我跟你讲，我们现在查的，哎，这个有问题也不只有这样啊，392到560。或是说另外的融乙的30%，他说可能都有问题。问题他为什么只有说这一项？因为这一项是最明显可以勾稽到柯文哲的。所以如果这一项能够把柯文哲就直接定罪了，对，我跟他讲，或许后面的事情呢，我们可以慢慢再说。虽然等于是跟这个沈晶晶说了很明白哦，我现在是做这20%哦，这20%这样子哦，我先把你扣押哦，如果你敬酒不吃吃罚酒的话，你要我继续查 ，OK， 我可以从392到560再查，融奖30%我也再查。查下去的时候，你金华城是最后什么都没有，所以我们本来看到说，哇，这个111亿9000多万已经是非常不得了了。对，可以你说对沈清来讲，这个金华广场的整个土地，对它的土地利益，刚刚讲的是800多亿，对，你就算扣掉110多亿的话，它还有庞大的利益在后面等着它。可是你说，其实地检署后面还有备案，当然，整个法院背后还有备案。如果你不听的话，现在是动你一只手，是我可能动你一只脚，是你再不听。我脖子都把你砍掉了。当然，我跟你讲，对地检署来说，他在意你这个金华城这些案子吗？不在意，他在意就是柯文哲。所以我借由施压审计金跟你讲，你要不要交出一切？对，你交出一切来说的话，柯文哲能够，如果我们能把他定罪的时候，好办事嘛。你也可以，你搞不好可以认罪协商啊，怎样后续？可现在不是讲吗？你现在都已经住到医院里面去了，现在不是讲连冷钱包都找到了，金钥匙也找到了，金流也找到了。是，那你干嘛还要憋审信金呢？简单来说啦，目前为止我们得到信息来说话，所有的犯罪的大概轮廓都已经找到，柯文哲的冷钱包、USB 或者他的金流，事实上现在都知道，都
都已经非常清楚了，但是就是差什么？差什么？沈晶晶，你的这个自白书，你的认罪自白，这有这么重要吗？怎么样给他？怎么样给？因为你要把它对起来，你不是金流是一个证据，但是呢，如果人这个你的口供又是一个证据，宝姐办柯文哲这个案子的时候，你没有铁证如山、实锤的证据的时候，你觉得外界会怎么看？会有反弹？当然，所以你一定要非常完整的物证。金流什么都非常确定，你看金流这么明确，民众哪跟你说啊这个根本是假的，你看就这样，所以你要什么，你要沈庆金真正他的自白书，他讲出所有一切的时候，这个案子就完全开花，就完全结束了。所以为什么沈庆金非常重要，我就跟你讲，他只有说这20%哦，沈还有很多案子在后面等你哦，你要不要赶快出来解决？所以我们现在看到这个111.9万只是刚开始，对，只是第一道菜，第二道、第三道、第四道还会陆续上去。当然我们这样讲，假如说你现在刚刚讲从390到560，从560到840，每一步都有问题。当然，我每一步都可以砍你。当然啦、啊，目前为止来说，检调都有在查嘛，对不对？392到560这个过程里面来说话，哎，跟之前的这个监察院有相关的这个状况啊，哎，这里面也有金流相关的这个状况啊。另外，包括说像这个荣讲的这个部分，还有荣仪的这个部分，你看，其实法院也有在查，检察官也有在查，可是检察官没有说这个，他只有说这20%、欸。所以我才讲，检察官还留后手。你如果还有后手，我们这一次就把这个案子20%就把它解决，这个20%的荣誉就把它解决掉了，就 OK。如果你真的硬是要跟检察官硬扛的话，第一个，这个20%可能官司要有人打，再继续打。好，你打完之后，我们再继续给你查这个392到560，继续查下去。你觉得沈晶晶是怎样？他铁定完蛋。所以现在我觉得对沈晶晶来讲的话，快刀斩乱麻。如果这20%我就承认了，承认了就这样子嘛，就这样。好，那这20%如果假设这20%没了，我还有其他80%。但是如果你旷日费时再拉下去的时候，宝姐不是只有这个接单拿不到，你沈晶晶自己本身你搞不公司都要破产。而且我们看到今天中工跟中石化的股票都大跌。是，你说如果今天他不能赶快出来，不能赶快解决的话。今天只是刚开始，当然对整个沈晶晶的集团，对他的整个江山，都会有这个所谓的土崩瓦解的状况。没错，目前为止来说啊，他这个已经被法院扣押了他的土地，对不对？扣押土地来说，现在就有人就说，哎呀，台北市政府赶快让他停工。我跟他讲啊，台北市政府有没有停工其实不是很重要，为什么？因为他土地被扣押住了，你就算你盖完了。他也不能卖，给你使用执照，你也是没办法卖，因为产权没办法卖，他土地就在那个地方，你没办法卖。因为刚刚讲那个土地已经被法院注记了，既然法院已经注记的话，他就不能做任何的产权转移。对，所以你让他再盖完的话，中工搞不好他也觉得我不要再盖，我干脆搞不好盖到最后也是空一场。所以现在对他来讲的话，他怎么办？赶快来解决线，把这个官司赶快把它解决掉，快速在那个案子，不论是好这个官司解决掉之后，20%好，就是我认罪，我交给台北市政府或者怎样，大家可以。谈了之后，这个案子就可以继续盖下去。反之，你官司越拖越久的时候，你再惹的其他官司都出来之后，保证这个案子就大家就完蛋，就毁掉。所以对他来讲很简单，他现在要快刀斩乱麻的，赶快停损这20%。所以像今天的中工，今天的中石化，股价都出现一个大跌的这个状况。我跟他讲，现在他们还不至于马上会有财务的危机，但是你越拖越晚的时候会有财务危机。而且我跟他讲一个状况，目前为止银行团是没有要抽他银根的打算，但是。如果你越来官司越多，越来越多的时候，392到560都有问题，那甚至连荣奖都有问题的时候，你觉得当时到时候的银行团要怎么办？他搞不好当时就真的要抽，因为你整个案子全部都是违法。所以他跟你讲，目前为止来说话，事实上还减掉还给沈晶晶，你好好想一想哦。你现在只有20%哦，如果你真的最后你什么都不要的时候，那也休怪我们对你无情了。我们都没有想到阿北真的变了，过去我们想象他可以改变台湾的政治，没有想到。见到这个染缸，他被污染成这个样子。刚刚讲的，现在金华城不是我们讲的、哦，台北地方法院已经确定，那个金华城的土地很多部分20%根本就是不法所得。既然不法所得，那就是犯罪，犯罪你要有证据，而这个证据开始看起来已经可以说服地方法院。这么大的地，这么可怕的土地，甚至中间有什么行贿的状况，你现在想说柯文哲怎么敢做这些事？就现在传出来说。他的人生态度改变了，对，他以前是生死之间，他以前的生死是黑色跟白色，黑与白之间，可他现在发现他世界还有彩色的这一面。而且这个88会馆呢，事实上是柯文哲会说什么 ？I like it， 我介意。阿拜，哎，对林炳文说，阿拜，我爱嗲嗲来这样一个状况，你就知道事实上他的个性已经转变了。在整个在台北市长的第二任期的时候，因为接触太多，往来无白丁，大家都这样子哦，招待他。我就跟他讲。
事实上不是只有去过八八会馆哦，我们据我们所知，他是跟沈进京也去了大安的这个大安的附近的这个招待所，另外也去了新店的招待所。另外，据我所知，他也常常跟台北的建商很多很多政治很多这种所谓商业界，他也去了非常多的招待所。你说招待所的基本规格就是这样的，是的，里面富丽堂皇，里面纸醉金迷，里面充满粉味。而且你每天这样去的时候，你个性会不会变？我也会变。对你慢慢，我都想去了。你慢慢就会迷失在这个灯红酒绿，还有这些这个诱惑之中。好，那么讲简单来讲啊，这个很多配都有嘛，包括说车子接送你来，那绝对没有问题。在那天晚上一定，因为这里面来说很多谈事都是男生，男生的过程里面来说，有时候就有女生来这个地方，就他们通常都会叫一些陪侍。所以你说这些莺莺燕燕，这些高矮胖瘦的漂亮女孩子，对，都是去八八会馆的。对，没错。那除了这个之外，当天吃的也都是非常好。他们八八会馆还曾经请过这个米其林移工的主厨来这边外汇。你要吃什么，宝姐？移工对，台湾唯一的米其林三星你要叫什么餐厅来说，他们都叫得到。你要谁，你只要当先点菜。比如说，今天我们招待刘宝杰，你今天想吃什么？你想吃什么？好，我们帮你点，马上就有。你要点什么？你要什么？都可以帮你找到你要的东西，所以这里有最好吃的菜，有最好的酒，有最漂亮的女生。对，那你知道他们的有些的后面的服务人员就说，哇，每天晚上都整理出非常大量的这个垃圾啊，吃的啦、用的啦，还有很多我们不能够讲的东西，一大堆东西在这个地方。那事实就是这样，你看每天拍到，你看他们这个八八会馆，我们以八八会馆为例来哦，他们每个礼拜大概有三场这个招待会，都每个礼拜哦三场，然后三场来说。只要车子开进来，就说哦，今天又有这个 party 要开，然后很多女生就会来，然后里面的场子大概这样。如果你吃饭吃到一半，你吃移工觉得不开心，旁边还有这个游乐器让你玩，你要射飞镖、拉霸什么都有。那另外一个，他连吃饺子老虎都有。对，另外他还有一个这个中岛的这个台，中岛台里面有各式各样的酒，甚至你要喝什么酒来说，这边都可以提供给你。所以你要酒啦，要玩具都有，什么都有。当然 KTV 一定是有，他们中间还有隔成非常多的这个小的这个沙发区。你可以在那边谈事情都没有问题。最夸张的是什么？宝姐，它里面旁他们的中间来说哈，就是包括说像喝酒的地方、吃饭的地方之外，旁边有四间小房间。四间小房间来说的话，就是可以供你要去谈心的。或者说你要去做一些相关的其他的事情的时候，你就开了房间就进去，那不跟八楼一样？而且非常非常类似，八楼不就这个样子？而且他们是这里面谈事情的这样一个状况，这里面有非常多的这些房间，所以到这个地方，你看要屁事谈心都没有问题，所以等于是说你去这个地方，当然你会迷失在这里面，因为这里面实在太多可以玩乐的地方。一楼有私人餐厅的专属厨房，对。二楼刚刚讲的有一些这个大的圆桌，有那些沙发，是。三楼还有这个所谓的游乐区，甚至刚刚讲的，你这里干嘛？你要吧台有吧台，你要 KTV 有 KTV， 你要撞球桌有撞球桌，你还有飞镖机，你连拉霸机、吃饺子、老虎都有。对，没错，他们还有 DJ。如果你真的要在那边跳舞来，我们可以给 DJ 给你这样一个状况。所以那事实上里面玩乐应有尽有的一个。阿北真的喜欢，而且事实上如大家可能都会喜欢。你多去几次来说，你可能都会觉得这个地方蛮不错。不论是说你真的，如同柯文哲说啊，他去那边吃饭，吃了两分钟，坐在那个地方吃饭，我相信也是不一样的这个感受。好啦，那除了这个之外来说，现在大家不就是踢爆？他至少去了八八会馆两次。对，当时人家就问他嘛，这个2021年的时候，2022年的11月7号就问他说：“你是不是有去过两次啊？”就他说：“没有没有，我不知道，我就去那边吃饭，五分钟就吃完了啦。”然后他上工。可是问题是，你为什么会去八八会馆？对，因为去了两次的时间点呢，里面来说啊，跟你这个行贿，这个跟沈进京行贿你的这个状况来说，两个是兜了起来了。因为刚好就在便当会的前后，对，是的。不但是在便当会的前后，我不知道今天不管是林炳文或者是郭哲敏，对，他们最厉害的地方是什么？他们最厉害的地方是洗钱。对，当然有人讲说柯文哲的个性不可能透过郭哲敏来洗钱，也不可能透过林敏文的选钱。是，那你有没有学到什么东西？对，而且最近刚刚不是讲吗？现在郭哲敏刚刚讲你去行贿警察的，不是现在开始没事了？是，可是没事不对哦。他现在原来郭哲敏他被扣了2亿多的加密货币。郭哲敏是懂这个加密货币的，他不是洗钱哦。对，他有2亿多的加密货币现在被扣了。2亿多的加密货币，我们才知道，原来我们现在的调查局，我们的洗钱中心是
他是有能力去扣加密货币的。对，没错，因为巴巴会馆大家知道，就是说，哎，它里面有洗钱。那洗钱来说的话，当然除了地下汇兑之外，还有一些就是加密货币的这个相关的这个操作嘛。好，那就讲到说，哎，事实上没有错，我们政府目前为止来说，已经开始严防这个加密货币的这个犯罪行为了。我们现在有一个什么，宝杰让，我们四月中法务部也建置一个叫扣案虚拟资产的这个监管系统平台。简单来说就是这样，我们现在把所有的虚拟货币都扣住了，只要是哎我拿到任何的货币，譬如说你看里面有泰，这里面一个泰达币，泰达币呢，一共多少枚的一个状况，他都把它写得非常清楚。他讲，你目前为止，我们是把所有的冷钱包都过去了，你要控管的话，你除了这个包括金钥或者冷钱包的 USB 之外，你还要把相关的这个助记词都要记得非常清楚嘛。那未来不用，未来都把它变成是这样子，对，我把它这样虚拟，哎，把它整个完全整理出来之后，变成一个可视化的这个管理，我可以知道说，哎，我扣留了多少东西，扣留了多少东西。那为什么要这个平台呢？简单来说，他讲得非常清楚。等待确定判刑之后呢，把没入或是发还被害人，以及激励剥夺这个被告的不法的这个所得，也就简单的说啦，我只要扣住你的这个 USB 之外，我就有办法把你后来把你破解，对，破解之后，等到这个案情呢告一段落之后，我会把这个钱呢，如果假设是柯文哲的话，我让他没入，对，就让你没有钱了。他的用词是。彻底剥夺被告犯罪不法所得。对，简单来说就是你现在被扣住了之后呢，保留一下，插翅也难飞。对，破解只是时间的问题。你或许不跟讲你的这个相关的这个与这个助词，没关助记词没关系，你都不用讲，没关系。反正我们之后呢有办法给你破解，这个只要一段程序之后就可以破解了。破解之后呢，我们现在就保管起来，保管起来的话，日后呢，我们就会对你进行一个查扣的这个动作。所以郭正明不是说你家里的现金现在已经被我查扣，是连你这个所谓的冷钱包里面的两亿多的 USDT、DT 都也被查扣了。对，也就是说，是让郭正明已经被查扣了嘛？好，那今天不是传出来说这个所谓柯文哲也被查扣？好，那我们讲，事实上现在检察官或者说像地检署来说，下一步是什么？查扣了这个金华城的这个土地，扣押的土地之外，接下来有什么？可能4300万的商办，目前为止也锁定了，因为现在传言说4300万已经约谈了相关的这个陈佩琪所说的那一对买方，那一对卖方已经约谈了。约谈了之后呢，哎，假设他这也是不法所得，会被扣押。另外，包括说像民众党的这个政治现金，因为这210万的里面来说啊，至少已经有5个金华城的员工说，哎，我们是上面给我们钱，我们再给你钱。所以这已经涉及到不法所得，所以民众党的政治现金专户现在的4300万这个商办，是这个商办的钱到底从哪来的，也可能是不法所得，是的，都有可能扣押。对，没错，也就是说目前为止来说，金流或是未来要扣押的东西非常多，所以就告诉你，实际上这个案子已经进入了后段，逐渐要收网的这个状态。